以往我们之前推进医疗院所的话，就像一般的检测的设备，我们都是到医院去，然后借了设备之后回家测，测完以后设备必须归还回医院。然后医师才能看到报告。那可是这样的状况的话，就是因为你在居家佩戴的时候，医师没有办法在第一时间就知道你的状况，这个可能从送回到你下次去看诊，大概就隔1个礼拜。那所以呢，我们为了缩短这样整个的一个作业流程，所以医生也会觉得说，如果我们可以更精密的、更方便的，我远距我就可以看得到，患者前一个晚上的一个睡眠状况，那我再提醒他注意事项。那做过这样一个长期的一个追踪监测的话，其实对患者的身体健康是有帮助的。我们有我们的设备，心电仪贴在左胸口之外，然后再加血氧，然后再结合手机。那我们这个部分来讲，讯号可以远距之外，也再把鼾声监测的部分一并纳入。那我们的鼾声监测不是只有记录音量，我们其实还透过声音这边的频率分析，然后知道鼾声的特性，然后可以给医师对于精准治疗的一个更详细、精确的一个判断的数值，然后可以去做后续医疗的一个措施的一个处理。民生八方事尽在1小时，要订阅，不要忘记要按小铃铛哦。